改天抽个空我俩聊一聊。聊呀，今天晚上呀，择日不如撞日啊。我来银饰等你哦。好。这谁？小孔。姐姐要给妹妹上课了吗？嗯。我知道你的危险。咋办呀？哎呀，都在姐姐眼里。就是也有目标，也知道自己的内心，但是我在对方身上感受不到。哦。他给我的感觉就是似有非有，就有时候会突然的让我感受到，有时候又突然的觉得很奇怪。你觉得你现在困惑的点是什么？我很怕我对他的喜欢会给他造成负担，然后我也很害怕他是不是就是看我就是主动想给我一点面子，或者是他怎么想是他的事情，你怎么想是你的事情，我们只要做真实的自己就好了，你不要去被其他东西干扰。你让自己不后悔就行了。你做的每一个决定也好，你每一个行为也好，我都会很支持你。小屋里女生的友情，就是像你，我无论怎么样，我还有你。就是我真的，我就觉得起码交下你这个朋友，我都觉得特别欣慰。就是我说实话，我第一次见你，我就觉得你很漂亮，然后。就是我觉得你不是那种就是只有个外表但是没有内涵的小女生，所以我很喜欢你。就是我谁都不敢讲，我就只敢跟你讲。哎呀，好烦的，来这儿干嘛来的？来这儿干嘛来的？哟，麦姐来了。麦姐来了，你家做饭。吃潮汕牛肉，你们又抛弃了我。没有，我知道我开玩笑啊。就是说，其实最近来啊 ，Carrie 有很多压力这边，然后他问我，我只能说没有。那我能怎么办呢？但是，哎，说不上来。他今天早上吃饭的时候问我说，会不会压力很大？我去上厕所。然后我说不会啊。但是我心里想的是，怎么会压力不大？换了谁会压力不大？怎么可能压力不大？嗯。但我就会怕说了之后，他可能转换另外一种方式，会更尴尬。不用啊，我觉得就不用刻意跟着你的心走就好。我觉得他特别好，他人也特别好，但是他快了，跟我想的一样。你就觉得这个节奏不太，就是，我觉得他不了解我。你看到的可能只是我的样子，我的就寒暄，我的待人接物之类的，但是我的经历，我的成长环境，我骨子里的性格，你懂吗？你真的可以接受吗？其实我自己昨天就是跟妹妹聊的时候，就是我有回想起自己原来谈恋爱的那种状态，妹妹就说她现在就是这种状态，我其实还蛮羡慕的。我刚才就是，对，就是我不会计较得失，我喜欢你我就喜欢你，我做好我自己。我好像十年前才会做这种事情。我会觉得我喜欢你，我为你做的东西我都是愿意的，就算我们最后没有在一起，我觉得我都是开心的。就是我一直觉得感情好像蛋糕一样，就是你切一点少一点，所以我现在的冲动会少很多，就是我可能不太会有那么多的冲动或者是一些行为会去想着为别人付出，
我会去为别人着想，但是我可能很难付出。罗老师去安慰小孔的方式就是，你要做自己，做自己才可以展现自己。但是紧接着遇到自己的问题的时候，同样流泪了。这个时候麦姐又告诉罗老师说，重新出发。其实两件事情是一个核心点。那谁劝我们麦姐？对啊，麦姐现在就在安慰链的顶端。对，